尊敬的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迷魂程程。我发现这个地方真的很好玩，有很多好吃的，然后也有很多好玩的，所以我把我姐和我外甥也叫过来了。别打脸啊！别打脸！你小心那大眼珠子，要掉出来了。儿子，你伸手接着，干嘛？1、2、3。你看东西，1、2、3，茄子。朋友这眼神也不知道抽哪儿，你俩是来搞怪的吗？咱们自己照一个泡泡，1、2、3。你的天真，我想珍惜，看到你受委屈，我会伤心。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不该让自己。这是啥？啊，拍照的吧？小兔兔的窝子。我们现在刚从那个就是甜品店出来，然后围着这咱们走哪来了？反正我上午逛的时候我是没逛明白，然后下午我姐下班了之后，我又把我姐和我外甥带回来了，再一顿逛。现在上哪儿逛？儿子，你领我跟小姨去哪儿了？难以忘记初次见你，一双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，你的身影挥散不去。看，这有一家猫的主题咖啡馆。咱家猫都是打过疫苗的，如果不是被抓伤想要接种狂犬疫苗的话，这个费用是需要咱们自理的。然后确认包里鞋放都是新的，3岁坐着穿。对。然后咱家所有红色项圈的猫都是不可以去抱的，它们脾气不好，会伤人，然后有的身体不太好。其他的咱们不要去强拉强抱就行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和我姐、我外甥来到这个以猫为主题的咖啡馆，进来可多规矩了，得洗手。有一些猫脾气不好不能抱，然后有一些就是脾气好的猫也不能强行的去抱。你看，我外甥、我姐在这摸这个大蓝猫都超级大，太好玩了。红啊，你拽它的耳朵。啊，它好享受。哎，它有点飞机耳，它有点生气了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咪咪，小咪，小咪咪。哎呦！你看它这个耳朵一这样，我都不敢碰。你好凶啊，小朋友，小毛毛，小蓉蓉。哇，好多猫。哎呀，你像个招财猫。看见了吗？志中，这个媳妇一直在我身边，太在意。哇，这个很漂亮，这是缅因猫吗？咪咪，你好漂亮呀！超大的一只猫，你在看啥呢？啊？这是什么？超大猫，超喜欢，这精神，你看它真精神。哎呀，你好漂亮呀，小咪咪！哎呀，太可爱了！这个胖家伙，这胖胖的家伙，你怎么还流眼泪了呢？哎呀，不让我摸。这是一只有思想的猫，你在这想啥呢，宝贝？他说他想静一静。咪咪，哎呀，咪咪。它长得好有个性啊你！皱个小眉头，发现没？对。这个咖啡馆太有特色了啊！对，以猫为主题的咖啡馆。我以前养过猫，但是我后来养不了，我对猫毛有点过敏了。但是我依然很喜欢猫，我超级喜欢这些带毛的小动物，猫狗的我都喜欢。看，这有一只睡着的小猫。这么吵都不耽误它睡觉，想睡就睡。是吗？小猫猫睡得好香啊！嘿嘿，
呀，他好胖啊，嗯，可沉了，这小肚肚，让我来一下呗。你不行，不行，你抱不动，可沉了。对，像咪咪小爪爪长起来，那我随时随地就要挠谁。对，它老沉了，它一点都不是虚胖啊，这是胖墩墩儿。有没有10多斤？有了吧？猫墩墩儿啊，抱不动了。快放下吧。朋友们，我们这个点儿要回家了，因为我在这个商场里逛了，差不多得有小1天了吧。你看这个商场才陆陆续续的还上人，还好多人啊。看看，现在已经快8点了吧？8点多了。我们在这儿要消消汗，因为这个商场里太热了，消消汗，出去回家了。小小孩，大小孩，记住要一下子咬回去的能吧？不能啊，把住。儿子，看这边。自己会爱上你，也许有